好，那最后想要问就是您为什么会选择 Paper 来刊登您的新闻呢？哦，那就是因为我到南港社大上课啊，那他们来跟我们上课的就是 Paper 啊，所以就是直接就是接一开始就是接触到 Paper、但是后来因为那个公共电视台他们不是有一些纠纷吗、有一些委员啊、是什么啊，有一些纠纷，那我有点担心，所以我就去新头壳。新头壳啊 ，New Talk， 新头壳那边也开了一个账号，那我在那边也是有一些报道，那基本上是从这边的报道贴过去。哦，那我本来想每一篇都贴，实在是精力有限。所以就是选在 Paper 选几则贴过去。是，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在其他的平台刊登吗？其实我也有，但是后来都不就一则两则我就做不下去了，因为实在是因为我在 Paper 上真的很多，那每一则都要心狠狠贴贴这贴贴那贴贴，真的是没有那个力气，这样就没有了。那在 Paper 的那个这个平台，那它的界面还有回复的机制，就符合您的要求吗？还是你觉得有什么地方需要改变？啊、哦，这个我在我的报道上面我一直在讲，就是像你刚刚说的，你说，你写了回你写了回应给我，可是当我回应给你的时候，你却不知道。这个就是我当时跟他们。反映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那他们后来有，所以我现在不管我在哪一则有回应的话，他们的回应我这边都收得到。但是你说你收不到，我不知道这是怎么样，也许你可以跟Pebble 打联络，说你一开始是连就是有人在你那里回应你都是收不到通知的，然后是有他们在我这边回应我是收到通知，但是我去别人的新闻上回应，那他们对我的回应再回复的时候，我却没有看到，我必须要记得我在哪里，留下红爪，但是通常我没有这个力气每一个去看，那有时候多看几则，多留了几个言，就 lost 掉了。对。然后是之后再去反映他们有改善。这个是已经改善，但是你说你没有看到我的回应，可能我非常的漏掉哪一个步骤了。对，我觉得你可以跟他们再反映一下，或者是说你试试看，是不是有一个小格子，你必须要点说是你要收到回应，他就会，也许。你回去再看。好，对，那现在现在还有什么问题？对，我有一个最大的 complaint， 就是因为我有3300多篇，所以我已经文章分类50-60个，但是你知道50-60个从头到尾你这样看那你眼睛都花了，我希望它可以做成阶层式的，譬如说这个公领域的、私领域的，或者是健康的，或什么，或艺术的，或什么啊，就是把它可以先做一个大分类。那如果我先做一个大分类了以后，那我每一个大分类里面可能就只剩下10个分类，那我一眼就可以看到了。那现在啊，60几个分类，那真的是很常常要。那上下看搞了第二遍第三遍才找到，那我觉得这是很没有效率的。所以如果说我已经跟他们这个反映过好几次，你知道吗，他们居然跟我说这个问题只有好奇宝宝一个人有，所以这个问题太独特了，不需要解决。不知道是不需要解决，我忘了他们说什么，他们觉得解决这个问题等于是解决我一个人的问题，而不是大家的问题。所以他们觉得没有什么必要花这么多的心思解决我一个人的问题。你觉得这是像话吗？
不管怎么样，我觉得这不是，嗯，你这些人总有一天他们会文章会多起来，嗯，那他们也有需要，也会遭遇到同样的困难，嗯，只是我走得比较快，嗯，我的困难浮现比别人更早浮现，嗯，那你为什么不知道有这个问题就把它解决了，嗯，不要等到大家过了几年大家都累积了相当数量的时候，那时候你才来解决，嗯，对，反正要解决嘛，嗯，早解决不是更好吗，嗯，对对，而且对我是一个鼓励啊，嗯，我这么勤勤奋奋的在做，你说这个是你个人的问题，你觉得这像话吗？那就是以在 PayPal 或是像那个心头壳这样的平台，对你来说哪一个宣传或是预计的其他效果比较好？我是觉得在心头壳上，我的文章的露出率比较高，嗯，所以你如果点我的报道有一个分类，嗯，啊，报道分类是新闻露出，嗯，你会发现，我通常写了一篇报道以后，我如果发现它在什么地方露出的话，嗯，我就会把那个画面用 screen print， 嗯，拍下来，然后贴在我的报道的最后面，嗯，表示它在某一个地方被看到，嗯，而不是埋在这个茫茫大海里面，嗯。那你如果进去看的话，你会发现很多时候都是心头壳看到，把我的文章放在他们的首页上面，嗯，对，蛮多，几乎八成九成都是心头壳把我的放在那个公民连线上面，他们公民连线只有四条，嗯，那我的常常都在那上面可以看得到。嗯，但 PayPal 就比较，但 PayPal 我很少，哦，我上新闻的那个公民新闻报只有六折，嗯，3300多折只有六折，哦，对，那就是，那对，那然后在他们的头条上面出现的那个也很少，嗯，不多，嗯，好，那想要问就是你是如何决定用文字或是影音来做这个来进行报道，嗯，那就是文字跟影音有得到不一样程度的回响，或是大众给你什么不一样的反应吗？嗯，我觉得有各有各的优点，嗯，就是说在一个现场上，它需要它是一个 action 的，它是一个现场需要有画面的，我就会用把它记录下来。嗯，我绝对不会用文字。嗯。啊，因为文字的话，你要花多少时间？嗯，对，而且你的文字能包括多少百分比的现况？嗯，我知道那是很少。嗯，你能 cover 到的点并不多。嗯，那所以我一般有现场的画面，我一定是用现场的画面，嗯，我绝对不会用文字。嗯，对，那文字呢是当我不是一个现场的画面，那我就会用，嗯，就像比如说你是看到别人的报道，然后去做一些自己的评论的时候，就会选择用文字，但如果真的有亲自到现场的话，就会做一个影音的报道。哦，那影音跟文字的这样子的新闻，尤其有就是有给你不一样的回响吗？嗯，我现在就说我现在比较会，如果我有时间的话，我都会先写一小段的文字，嗯，把大概是什么东西写一写，嗯，然后下面再把那个放上来，嗯，这是我有力气的时候，嗯，如果没有的时候，我就说哎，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当当当当当，有一大堆的影音要看的人看。哦，那比如说就是，比如说都是放影音上去跟放文字上去，那就是看过的人有
有什么不会有不一样的比如说不一样的反应啊，或是不一样的回应？因为我没有什么，没有，我不觉得，反正没有回应就是回应，我也不去区分它是从影音来的还是从文字来的。那在像你做这么多新闻之后，大众有给你什么样的回馈吗？什么样的回馈啊？我记得我去参加那个行政院的研讨会的那个有关公民记者对这个政策方面的这个参与，那他们讲了一句话，不是在现场讲的，在不是在会议当中，是在会议之前，他们告诉我是某个学校的新闻系的教授告诉他们说，一定要来，一定要邀请到公民记者好奇宝宝。还有我听了就很开心，虽然我在Pebble 上面的这个新闻呢，我不是属于红牌记者，我的推荐，你去看那个最多推荐，我通常没什么人在推荐我的新闻，两三个就不错了。那个点阅率我的新闻一开始上来的点阅率也不像人家一个推荐上来花十几二十个，有的三十几个，然后一下子就很多人，我的没有那么多人，常常就是几百人不错。但是那个新闻系的教授会说，哎，你们一定要去找到这个好奇宝宝来参加。我听了就蛮开心的。有知道是什么学校的新闻系吗？我想不要再这一次讲这些。好的，那最后想要问，就是国光石化停建前跟停建后，在这个对这个议题的态度上有没有什么改变？然后，你再说一次，就是在国光石化停建之前跟停建之后，你在面对国光石化这个议题有什么改变？我有什么改变？就是对国光石化这个议题的态度有什么改变？没有哎，我就是，有人说有什么议题我就去，所以没什么改变。反正就是，就是忠实的做我记者的角色。今天有议题我就去报道。那这个议题升起我就去，这个议题结束我就没有报道。所以在会就是只要之后，比如说陆续还是有相关的一些消息的时候，还是会继续报道。如果有人告诉我说现在又怎么样了，有什么啊，我就会去，但是我现在不会去，因为家里有点事情，所以我现在很少冲到现场去。而且还有一件事情要跟你分享，就是几分了？13分。就是在那个上次那个专家会议里面，那个何中勋，公民记者何中勋，他提到说他们现在找这个新进的工作人员 NGO 找新进工作人员都需要他们有文字的能力，有影音照相，做一个公民新闻的能力的人，他们才要请他来。那我这就让我很欣慰，因为我一直在那里呼吁说，所有的 NGO， 所有要做社会运动的人都应该有能力，具备能力把自己的活动推出去，做成一个新闻，而不是靠那个在外面的记者来替你报新闻。因为你自己才知道你最重要的是什么，你可以把你自己想要表达的忠实的表达出来，而不是靠别人去跟你写这些东西。那我看到他们已经是这样做了。